大家早上好，我是 Kia， 今天是2025年2月24号，星期一。上个拜五，美国股市大跌，道琼跌748点，标普跌104点，纳指跌438点。上个拜五，美国是没有什么特别的新闻或者是重要的数据公布的。硬要讲的话，就是上个拜五，美国公布了2月份的消费信心指数下跌，跟5月份的通胀预期上升。主要是因为担心特朗普的关税政策影响，因为美国的经济是靠内需驱动的，只是这种数据不像 CPI、PPI 那样重要，不足以影响美国股市大跌的，所以我们可以假设说，美国上个拜五是在没有新闻的情况底下大跌，这个现象就不是很好，需要注意。油价在经历过3天的上涨过后，拜五的时候又跌回前低，现在做70.46美元。上个拜五，亚洲股市大多数都是上涨的，台湾上涨1%，中国上证指数上涨28点，来到3379，离之前底部的涨幅满足还有20点的距离。香港恒生指数在涨幅满足的点位调整4天过后，拜五暴力上涨，起了900点，4%，也突破了去年10月份的高点。下一个目标就是2023年到2024年大的头肩底的涨幅满足，点位在24700。香港期货夜盘就没有跟随美股大跌，闭市的点位只比现货低了74点。马股上个拜五终于反弹了，而且直接回到颈线附近。马股大盘上个拜五起13点，来到1591点。现在就要看指数能不能够继续上涨，突破颈线跟前高。而马股小盘股指数只是上涨了 0.45% 而已。上个拜五公布比较值得看的业绩有 Peckham， 在上个季度意外公布了亏钱，然后股价大跌过后，上个礼拜五公布了转亏为盈的业绩，赚了5个亿。只是我们详细来看的话， Peckham 不完全是做生意赚到的钱，一部分还是来自于外汇那边赚到的。只是毕竟赚钱好过亏钱，所以上个拜五中午当 Peckham 公布业绩过后，午盘过后股价就有上涨，做了一个 V 型反转。操作上面来讲，因为它没有打出一个完整的底部形态，所以我们就拿前高作为目标，4块4、4块8、5块1毛8。而支撑的话，我们可以用15分钟的图来找上个礼拜五反弹过后的低点，4块钱作为支撑。另一个类似的业绩就是科技股 MI， 也是上个季度亏钱，这个季度转亏为盈。它也是一样，外汇那一边帮到一部分的忙。MI 的头部形态之前一直被破坏，所以在操作上面来讲，我们用区间来看，突破区间的顶部就是买点，跌破区间的底部就止损。另一间转亏为盈的公司就是钢铁股 Lion In， 可是它赚钱是因为它卖掉资产，卖掉工业地跟建筑，赚了1亿9700万，而不是做生意赚到的钱。这里大家需要注意，公司做生意赚到的钱跟这种一次性的收入赚到的钱对公司的影响是不一样的。Lion In 的走势很差，股价能够回到之前横摆区域的底部，我们才来看。去年12月讲要通过美国的合作伙伴把产品卖到美国，因而股价大起的 JFTech， 上个拜五公布的业绩，营业额跟盈利都上涨，这个就是真正做生意赚到钱的。JFTech 的股价在去年12月大涨过后，做了一个双顶的头部形态，股价跌了1波半，股价要回到第一波跌幅满足附近的横摆区域才比较强势。除了业绩，其他新闻还有沙捞越政府计划花60亿令吉改善偏远地区的水供情况。虽然文稿里面没有讲这个项目是给谁负责，可是沙捞越的建筑龙头是 CNSB， 沙捞越政府也是股东。CNSB 在上个拜二公布了转亏为盈的业绩过后，股价也上涨。今天刚好是 T3， 支撑的话可以放在拜3的低点。上个拜五外资跟散户卖出，本地基金买进。Apex 的技术分析雷达找到了 NN Holding 跟 GCB。美国期货现在起123点，日本开市跌489点。今天的金穗早晨股市速报就到这里，希望马股大盘可以继续上涨，小盘股指数也可以跟上来。我们下一期见。